他说中国的防空能力已经很强了，所以美国空军可以考虑用大量便宜的无人机搞机海战术，淹没解放军的防空系统。这个创意并不是异想天开，确实有一定的威胁性。各位网友大家好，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美军司令抱怨美军现役的预警机对付不了歼20。美国印度太平洋司令部空军司令威尔斯巴赫上将在3月15号爆料说，解放军空军用空警500和歼20的组合，让美国空军的 F-35吃了瘪。双方虽然没有交火，但是 F-35对解放军已经没有威慑能力了。我们在前面的节目当中曾经讨论过，这很可能是美国空军在制造舆论，为下一代空中优势战斗机的研制申请经费。但是在3月17号，这个威尔斯巴赫将军又爆料了，他参加了美国空军协会米切尔航空航天研究所的一个视频会议。在会上他说美国空军现役的 E-3 哨兵预警机已经非常的陈旧，必须要换了。这也解释了他在15号的表态中为什么反复的提及解放军的空警500。在很长一段时间里E-3都是全球最先进最强大的预警机，是美国空中优势的真正核心。它不仅仅执行着雷达预警的任务，还承担着空中指挥所的重任，所以它的全名是空中警戒和控制系统。有了 E-3、F-15、F-16 这样的战斗机才能充分发挥空战的优势。但是时过境迁E-3 服役到今天已经有45年的历史了，虽然经过了很多次的现代化的改进，但毕竟到了性能的极限。按照威尔斯巴赫的说法，在太平洋方向，美国空军一共只有4架 E-3，但他们经常处在修理的状态，不能起飞执行任务。而且 E-3 的雷达和传感器已经落后了，面对歼20这样的隐身战斗机， E-3 做不到远程发现、识别和定位。回顾二战以后美国空军的装备发展史，这可能是美国空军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什么情况呢？也就是它的主力制空战斗机不占优势，预警和指挥控制飞机不占优势。这样的话，美国的空中优势就没了。美国人是靠空中优势打仗的，如果没有制空权，对地攻击就无从谈起。美国陆军也马上就要现原形。虽然美国陆军总是把自己描绘成北战雄狮，但我们都知道美国陆军有一个非常大的能力的短板，就是野战防空。美国陆军没有类似于俄罗斯的铠甲 S、 中国的红旗17、法国的响尾蛇这样的型号，野战防空行动需设。最近2年才因为无人机的威胁装备了一种新的近程导弹车斜尾狮。这东西用来防御低空无人机还行，在武装直升机和对地攻击机面前就是个摆设。一旦没有了空军的掩护，美国陆军的命运比沙漠军刀行动里面的伊拉克军队强不到哪里去。那么美国空军是不是要开发一种划时代的新预警机呢？美国空军没有这个雄心壮志。美国空军提出要购买波音公司生产的 E-7 气尾预警机，这是一个比较成熟的型号，采用波音737客机的机身，把 E-3 的转盘雷达这个天线换成了一个电扫描的相阵雷达天线。这个型号是波音公司为澳大利亚的空军研制的，后来韩国感觉它的性能不错，也采购了。用成熟的型号来取代过时的型号还是比较稳妥的。问题是 E-7 就能远距离的发现歼20了吗？ E-7 在2004年首飞成功，当时西方根本就不知道有歼20的存在。等到歼20在2011年亮相， E-7 已经服役好几年了。此后西方又用了几年的时间，终于确认歼20是不折不扣的隐身机，所以 E-7 是没有能力对歼20进行远程预警的。威尔斯巴赫将军买了也是白买哟。那么为什么空警500可以发现 F-35的踪迹？因为美国早在上个世纪80年代末就把 F-117 隐身战斗机投入了使用，从那以后反隐身成为中国空军装备科研的核心课题之一。如果不能有效地发现隐身飞机，就可能造成空中战役的完全失败。经过多年的努力，我们在2014年前后把空警500预警机交付给了部队，
这个时候，距离 F-117的服役已经过去了30年。也就是说，我们通过30年的不懈努力，才能够在预警机反隐身问题上取得一定的突破。我们相信呢，美国空军用自己的隐身机搞过反隐身雷达的研究。美国空军在努力地寻找新的技术战术来对付解放军空军。威尔斯巴赫在会上就说，比较倾向于无人驾驶可消耗的作战系统，也就是价钱便宜的无人机。他说，中国的防空能力已经很强了，所以美国空军可以考虑用大量便宜的无人机搞机海战术，淹没解放军的防空系统。这个创意并不是异想天开，确实有一定的威胁性。不过机海非常考验一个国家的工业生产能力。今天的美国空军装备的价格是越来越贵，号称要控制成本的 F-35C 价格一路就飙升到了将近1亿美元，而且涨势不减。美国能造出机海来吗？我表示怀疑。